很多外国或者是用不当的手段来介入我们总统大选的这个部分。那在上个礼拜的行政院院会里面是有法务部做检察司做一个报告，但是他并没有特别只提新住民团体。好，所以说在苏俊斌副市长提出这个说法之后，我马上就有发言，我说第一个法务部的用心我们是只有肯定的，因为法务部的确是对于贿选还有借选的查查是非常用心，而且法务部提出的太阳不只是只有新住民，我们不必特别来 focus 在新住民方面。第三个，的确在法务部列举的太阳里面有一项有提到新住民团体，那我想说其实我又特别讲说其实也可以不必特别这个举出新住民三个字，因为凡是有借选的都是不好的，不管是原住民不管是我们自己的现住民或者是新住民，其实我们并没有特别的把新住民特别需要把它标举出来，那反正黑猫白猫只要会抓老鼠就是好猫，原住民新住民现住民不分族群的，只要有做没有做坏事就是好人，所以我觉得其实这个我们是这样的一个观点，那对于法务部的用心我们还是肯定的。